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在上两讲给大家介绍了菊花的画法。菊花呢是品种很多，颜色也很丰富，同学们啊都很喜欢它。我今天呢先讲一个道理。我在画竹那课的时候啊，跟大家说了，就是说各种题材综合起来，这样的话呢，你能够把这一个题材画好。什么叫综合起来啊？就是说各种表现手法都把它一些精华集中起来，搁在一个题材上，这个才能达到一定的高度。在学习的过程当中，不允许说，就是说我就一个题材来学一个题材。还有一个道理要跟大家说一下，就是在学习的时候要学会引申。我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下向日葵的画法，这就是引申。你从轮状菊演变到向日葵，这样学习呢很快迎刃而解，它里面有一些道理呢是相通的。所以在学习花鸟画的过程当中呢，不要就说东一个西一个，彼此之间在内部规律上一点关联没有，这样的话呢就容易形成就是学了这个忘了以前的。向日葵很美啊，它是迎着朝阳去开花。早晨向着东方，晚上的时候呢向着西边，所以呢它有一个朝气蓬勃的这种感觉，所以我们都很喜欢它。这个向日葵呢，我们可以画的很大，是吧？大幅作品可以有它，然后小幅的作品呢也可以有它。下面呢我就边示范边给大家讲一讲向日葵应该怎么画。先说说它的形儿，向日葵的形儿可是比较好像简单，一个花盘，这个盘以外呢是四周围长着花瓣但是有一点要注意它盘是圆的，您可千万别都画成圆的要变化。它四周围既然有花瓣，那您就画的时候呢，有时候花瓣遮住花盘，不让它360度全都暴露。如果全暴露了，这个在画上来说也不美，所以说呢是在变化当中求美下面呢我就示范一下，大家看一看我现在拿一个中等提头笔，我这个盘子里面挤了几个颜色，这个颜色里面呢赭石有藤黄、花青，还有三绿，先挑草绿。这草绿太鲜，我再弄点赭石，弄点三绿。这个是个复合色，不能让它太鲜了赭石稍微多一点，让它显得老一点大家看这是侧锋，笔尖、笔肚、笔根全有。我这画的是什么呢？向日葵的盘，中间那盘如果画鲜艳了，就夺了边上的这个花瓣了现在呢，我尖上补充点赭石这个盘的形状变化很多千万不要画成圆的我还可以再弄弄给它错开以后呢，露出一点窄窄的。你看这个笔尖、笔肚、笔根的颜色是不一样的。我再用一个提斗笔，作画的时候有时候这个毛笔稍微多一点是为了方便，不要老涮来涮去。我现在调的颜色是柠檬黄，实际上我们用藤黄也可以。这个柠檬黄呢是广告色我在尖上再调一调土黄，也是广告色。有些广告色是可以用的，我现在用的是鹅黄。现在中国画颜料里头有鹅黄了。有些同学担心广告色脱表时候容易跑，这点您放心，我所用的这些广告色不会跑的侧锋运笔
啊，侧锋、尖儿、肚、根儿是不一样的啊。轮状花它参差，千万不要画齐了，往外撇出去啊，寻求变化啊。大的形出来了，我再加点水，先调这个柠檬黄，再调土黄，再调鹅黄。这边不画了，他自己呢侧过去了。好，这边啊，该侧过去就侧过去。我在讲菊花的时候跟大家说了啊，画的时候第一个是完整的，是前，啊，再往后画是后，啊，这个前后关系要靠它彼此之间的一种折挡，啊，然后呢在方向上又有变化，啊，下面呢我们把这个花瓣勾一下，勾花瓣的时候呢，就像画菊花一样，勾花瓣的方法很多。有的可以拿颜色勾，也可以拿墨勾。我现在呢，为了求得和我讲菊花那个是一致，所以我现在用墨来勾。用墨勾千万注意啊，不要说，太深了啊，它应该是稍微浅一点。您记得咱们讲的时候是4笔呀，有疏有密啊。有疏有密有变化，千万不要都给它平均的，那样去画它啊。这个有后头的，这里头有褶儿，桌比要高，要写出来啊。这花瓣有短的。不是长短了，而是角度不同，这样勾出来啊，都要向着花心儿。有的伸出去，有的藏着。一定要见笔。您看我现在画的时候，都是中锋行笔啊。写字一样，啊。为了把这个花瓣画得再亮一点，我们把这个盘画得再深入点啊。我现在拿墨来点一点，这个盘呢不是平的，盘中间有一道沟，这个还是戳点，外面也是，啊，这个就是葵花籽，一个一个的小花儿，戳点。但是在戳点的过程当中，要把中间这个沟给它点出来，这样戳点衬湿啊，衬湿。这边缘是为了衬托花瓣，有个大形，然后中间呢再给它有点变化，它不是平的。干一点啊，本身它底子是湿的，如果你要是用的墨再湿，它阴到一起了就不好了。把花瓣根儿给它挤一下，挤就是衬托。
这是趁湿去做的。现在笔已经开花了，这个在中国画里面呢也叫开花笔。把这个根儿的地方稍微拖一拖，啊，然后啊，它这个花瓣那根儿的地方啊，我们可以用淡淡的赭石和土黄调一调，调一调以后呢，给它点儿颜色，往上调一调啊，调一调，衔接的紧点儿，然后呢，根儿上的颜色让它深一点，然后这个外轮廓呢，跟它的对比又不是说特别愣，这个变化就出来了。在这个基础之上，我们用另外一支小笔，也是旧笔啊，画家无破笔，无废笔啊。虽然说这个笔秃了，但是呢，我们是还是有用处的，啊，在亮的地方稍微点一点，啊，用的什么色啊？赭石加上3绿，千万不要拿这个很鲜的3绿去点啊，这里头不需要太鲜的颜色。刚才说了，这是复合色，就是说我们经过好几种颜色调在一起的。鲜艳的地方应该是花瓣儿，这些地方呢是要稳重，这叫点高。什么叫点高啊？在高处点出来。刚才低处有低处的东西，现在又把它提了一下，好了，这个花盘基本上是完了。但是在这张画上是不是就3朵花？这个画着再看，这个叫因势利导。我们在创作的时候呢，是2个原则，一个原则呢是胸有成竹，我想着啊，这个向日葵这是一个主要的，这2个是辅助的，有前又有后，是吧？我就大胆的去画，啊，不一定所有的细节部分我都预先考虑好，啊，后面是随着灵感啊来了以后再添，画完了这个画以后，不是预先所完全想到的。这就叫意外效果，我们要追求意外效果。如果都是意内效果，有些同学拿铅笔把这瓣都打出来了，我一看作业我就看出来了，铅笔印儿不好，那就全是意想之内的效果，啊，你没法突破。只有学会因势利导，最后呢，随着自己灵感走，走到最后一看，哎呀，这张画真好，啊，我预先没想到的，啊，这个过程其实呢。是非常好的一个过程，啊，有时候作画的一些享受啊，就在这个过程当中。该画枝干和叶子了，啊，画枝干和叶子呢，用的笔稍微大一点。我现在这个笔还不是说特别大，如果说像刚才我让大家看的那个张二批，是吧，或者比张二批还大的画。枝干和叶子呢，还可以再用更大一点的笔，大提斗去画它。首先第一步，要把花盘的这个厚度表现出来，啊，这个花瓣后头啊有这个花托，拿浓的啊给它点一点。以后希望同学们，多看一看实物，给它拖一下啊。这个看不见了，看不见了就不勉强了啊！能看见的都要给它拖一拖。下面呢，我调中等墨色，这笔啊是提斗笔，不要小啊。看好了整体的啊，看好整体的，从这儿走啊。这是主镜，主镜画的时候呢，这是退笔，啊，退风，退着走，啊，也是顺风，顺着。这是呛着，也叫逆风，啊，逆风呢出现毛刺儿，
扎实起来了，那是另外一种效果。这个顺风呢，又是另一种效果啊。注意画它的时候呢，把主要的走势画下来了，然后呢，避免平行，可以有所穿插。画完以后，这个笔呢稍微干一点了，不要去调。干嘛？打草稿。你看干的好，要的就是这干的。现在画的是什么？叶柄。打打草稿啊，这中间也有一些穿插关系啊，也有穿插关系，可以往上去走，没关系。啊，有疏有密。这叶子千万不要贴杆儿，一贴杆儿就不灵动了，啊，伸出来。啊，现在做了草稿了，做完草稿以后，不是说每一个叶柄都要给它添上叶子，啊，不一定。啊，现在呢，我需要画叶子了。画叶子注意啊，留出叶柄。叶子是什么形啊？比较大，有的甚至于更大，是吧？是一个心脏形啊，一个大的阔叶，然后呢有一个尖儿。啊，有些同学啊，就是看叶子啊，经常是这么看，把这个叶子拿在手里头啊，拿在手里头这么看，啊，端详半天还是这么看，所以脑子里头啊，这个叶子总是正的。啊，不要摘下来，不要拿在手里头看，啊，应该是远观。为什么远观呢？就说有正有侧，啊，它就往两边去的呀，啊，所以这个两边的什么样啊，翻转的什么样啊，远观，不要太近了看，啊，你这样呢，你对它的认识，是丰富的，你画出来以后变化才多，啊，所以这个观察方法也是很重要的，啊。为了画好叶子，我干脆换一个大笔啊，大提斗。同学们在画的时候呢，可以是先用尖棕的，啊，等到有了一定的基础以后，你再用这个羊毫的，啊，纯羊毫的啊，给人感觉呢就是太软了，啊，现在呢我逐渐调啊，浅的时候就把它这个笔根卧倒，让它吃这个水分啊，淡墨，尖上弄点中等墨色，再尖上再来点浓的啊。弄完以后，不要再调了啊。叶子不是说都是正的啊，这个大笔侧锋去走啊。大笔侧锋，这个地方啊，我想给它衬衬，衬什么？衬花瓣儿，拿墨去衬它，啊，衬好了以后，花瓣突出。这些地方小心翼翼，啊，该放开的地方给它放开，把这个笔里面的墨用尽，不要老调啊，不是每一个叶子都是重点叶子，所以呢，该画虚的咱们还得画虚的啊，该有层次的地方给它画画层次，这太平了，太平了呢，咱们给它补一补啊。这儿衬一衬啊。好了，注意什么？注意收，注意停。啊，不注意停，添吧，有空了，添完了以后全是叶子，啊，不见精神。所以写意花鸟画啊，也应该锻炼锻炼，什么时候该停，加法做到适可而止。啊，其实减法最难做，啊，要以一当十，啊，这个画的不多，给人感觉丰富，这是最难的，这才叫艺术手法，适可而止。
啊，有密有疏，记住有漏枝，像这些露出来的枝很好，这个不能把它再破坏掉。我们勾筋的时候用的是比较浓的墨，比它深一度。勾筋的时候呢是要将干之时去勾筋。我现在没勾筋呢，因为我觉得它还有点湿。啊，这时候干嘛？补叶柄。哦，叶柄太重要了啊！叶柄太重要了。这里头有一些虚东西啊，你也不要管它，我这真长叶子没长叶子啊。把这些啊补一补，弄一弄，啊，在这个面点线面的周围出现一些线，这些是很重要的。注意勾这个筋的时候，可不能够说像那个菊花，这个菊花啊是掌状，掌状呢它有好几出呢，啊，所以勾的时候呢，一出、两出、三出那么勾，是吧？最后呢，组合成一片叶子，它不是，它是心脏形啊，阔叶有一个尖儿，当然这个尖儿啊，要自然去表现，千万不要说这边一笔，这边一笔，诚心出一个尖儿。啊，真画一个心似的，这就不好了，太死板了。啊，主叶筋相当重要啊，主叶筋决定叶子的方向。你比如说这个啊，主叶筋不要轻易画在中间，啊，画在中间以后呢，叶子就正了。我现在把它画到这边，啊，也是勾的，别太拘谨了啊。总是想着它的变化。这个该翻啊，就翻起来，总是有风动之势。大家在观察这个向日葵的时候啊，是在这个风和日暖的时候可以去观察，啊，在这个晴雨风这种有这个外界对它一种就是说风吹呀什么让它舞动起来的时候，更要去观察它，这样我们在可以得到一些灵感啊，你储存在脑子里头，然后在创作的时候呢，你脑子里面就让它运动起来，就舞起来啊，舞起来以后，这样画出来才生动，啊，我刚才说了，这个画啊不一定说就是3个头啊，我也可以在这儿啊，比如说我这儿添上，虚虚的，往画面外面去拉，给人感觉呢好像外面还有花呢。不一定露盘，啊，这个是只要有一部分，人家就承认这是葵花，啊，因为有主要的、有代表性的在外面呢，所以这个画画啊，该放的放掉，啊，比如说我这儿啊，给它点色，我不画了，是吧？我不勾了，这是虚的一种处理，这是实的处理。我们在构图当中啊，最忌讳的一点就是包裹皮儿式。什么叫包裹皮儿式呢？有些同学画东西就搁在中间，啊，这根儿在这儿，啊，花儿在这儿，中间是茎，然后两侧是叶子，啊，这个四周围啊全是空白，啊，什么都没有，这是一览无余，啊，这种画法那是不对的，啊，我呢这儿还有几张泛画。大家可以看一看啊，我这个泛画呢，后面我感觉有很多向日葵，所以我把它的天也染上了这个花瓣的这个颜色，但是呢，总的颜色色调呢比花瓣又稍微暗了一点，因为给我感觉是这个
一大片满天的都是向日葵，啊，我就这么去染它。所以向日葵这个题材非常好啊，大家呢可以通过画去表现它，把我们胸中对于朝阳的这种感觉、朝气蓬勃的你这种精神面貌，把它表现出来。但是就是有一点，千万不要把它画死板了。啊，您记住我说的这个话，向日葵的盘儿不要全暴露，啊，一定要有角度、有方向。盘儿和花瓣之间的关系非常重要，啊，该挡就挡，该露就露，该给它侧过去，啊，那边的花瓣不画了，那您就大胆的减少，这是做减法。啊，凡是磨磨唧唧的、面面俱到的去画画，那绝对不生动。啊，今天的课呢，我们就讲到这儿，同学们再见。